不腻了，你多少回来呀？我那个我今年没涨气，我明年回吧。涨不涨气那个这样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能回来和我们太太爷爷过个年吧。啊，想回了，想回，老板没给工资一年。那咋接？他面前找机会呀，我不知道接不接了。你想办法回来吧，我身体也不好，你爸也时常和我吵架。哦。你也不在我身边。哦。妈妈想你。你不要唱吧，我会呀，你要会不会呀？我连要钱我就会呀。啊，你不要唱。好，那早点回来啊。会呀。那你多注意身体再回来。不送。抖音。